天气形态有重大转变，今天上午八点钟，今年第十七号台风巴马形成，到了下午关岛附近又有两个热带性低压，那么换句话说，那么他们也随时可能会转为台风。而受到台风外围云系的影响，在星期六中秋节要赏月，能够看到又大又圆的月亮，恐怕得碰运气了。十七号台风，它现在位置大概在东经140度左右，所以距离台湾大概有2500多公里。再来是关岛东方热带性低气压。真的是只能用前后夹攻来形容。凯撒纳台风才刚刚远离台湾，29号上午8点，今年第十七号青台巴马紧接着形成，到了下午4点钟，短短8小时之内，关岛海面上又有两个热带性低气压，同一个热带海域上有两个台风，两个热低，而且近期之内都很有可能转为青台。万一真的形成，等于是有4个台风。今天上午八点的时候，已经有增强一个轻度台风，那事实上就是第十七号台风。那另外，在关岛的东方外海呢，事实上也有另外一个扰动，事实上也在今天清晨的时候呢，也已经增强为热带性低气压，所以呢，整个都是持续比较偏西的方向在移动当中。气象局强调，目前关岛海域附近的台风和热低距离台湾至少都有2500公里以上，影响不大，预计中秋节应该不会有台风来捣蛋。不过受到前一个凯撒纳台风外围云系影响，这个礼拜为止全台都是持续发布大雨特报，今年的中秋节要赏月恐怕得碰碰运气。追视专案李明登台北采访报道。